关注人类与自然的全球性企业株式会社 Made Farmer Plan。Made Farmer Plan 成立于1981年，以人为本，顾客至上是公司的宗旨，肩负着贡献社会的使命。Made Farmer Plan 是国内第一家将轻环境、无公害的非 PVC 输液薄膜袋及全自动制袋机生产线设备 FFS 设备成功商业化的专业输液容器制造公司，并且 Made Farmer Plan。在2009年接管了希捷第一制糖输液项目后，开始独立构建并生产输液成品全自动化制造设备。Made Farmer Plan 引领着制药和医疗产业的发展，同时也积极发展成为在人类健康和生活质量提高方面的专门性企业，以求更多的贡献于社会和人类。Made Farmer Plan 通过自身构建的技术及经验积累，已经拥有了所有输液形式所需要的材料制造、成套设备、工程、设备制造技术。作为一家专业的输液公司， Made Farmer Plan 力求满足顾客的不同需求，不断进行技术的革新和新产品的开发，以提高在全球中的竞争力，为占据世界同行中领头羊的位置而努力。 Made Farmer Plan 承诺以最优的服务和最合理的经营回报广大顾客的支持。 Made Farmer Plan 拥有开发生产依素集材和带相关的原料材料的能力，在美国食品及药品管理局和中国食品药品监察局联合国开发援助特别基金都已注册，并且公司所持专利获得了国际质量认证 ISO 13485和国际环境质量认证 ISO 14001，在质量和技术力方面获得了国际上的认可。 Made Farmer Plan 公司生产的所有产品都使用了环保的非 PVC 素材，包括基础输液、营养输液、特殊输液等各式各样的输液产品。通过全自动化工程的构建和独立的技术研发，确保了作为一家综合输液制造商在成本竞争上的优势，确保世界第一产品的竞争优势。 Made Farmer Plan 公司在主打产品的新技术得到认可的同时，还拥有多种专利和商标注册权，不仅在国内，在国际市场也具有更强的竞争力，并且公司上下一心，向着名副其实的全球化企业的目标奋斗。株式会社 Made Farmer Plan 将全力以赴为顾客提供高质量的产品和服务，并持之以恒地进行改善与革新，积累新一代技术。为了使顾客满意，Made Farmer Plan 将一直关注顾客的需要，保持实践的秉性，接受顾客的意见并迅速做出应答，根据顾客要求制定有效的生产性方案，把商品的价值最大化，努力与顾客建立长久的信赖关系。在经营环境日新月异的今天，商业竞争环境也日益严酷，企业只能以提高竞争力求生存。 Made Farmer Plan 则通过不断革新技术与提高质量来确保竞争力，在扩大全球市场占有率的同时，以顾客的信赖为基础，不断研究开发新产品，保证高质量的产品和服务，竭尽全力
创造最高的社会价值，赋予人类健康的生活，关注人类与自然环境的企业，医用包装素材领域的新兴强者。株式会社 Medi Pharma Plan， 感谢您一直以来的关注，谢谢。